是阮的主，阮感谢你的恩典。伫过去的日子中间，你保守看顾阮，互阮得到真实的平安。当阮用欢喜敬虔的心，搁一遍自执伫圣殿中间，要透过今日的礼拜，搁一遍来亲近主。求主即时安静阮的心，互阮的心会当注心伫主你的恩典甲你的话，也互阮透过今日的礼拜，真实明白主你的心意，也照安尼去行。我也恳求主，你特别保守看顾今早起服侍的正当工，无论是献诗、抒琴、诗会、传讲信息，主你拢甲所有同工三甲之地，坚固阮手所做的工，用手所做的工来荣耀你的圣名。是阮的主啊，今仔是玉山新学院的纪念主日，阮特别恳求主，你亲自祝福、保守看顾这个奉你的名所设立的学院。阮透过老师同学的努力，尽力伫原住民传道者的培养，也互毕业了的学生真真正做原住民各部落以及都市内底原住民教会的信徒的祝福。恳求主你亲自帮助阮，去思考阮安怎协助这间学院，互伊更较合主的心意。求主亲自祝福看顾，保守一切。是阮的主啊，阮也特别将阮的教会仰望伫主的手中，求主你亲自祝福看顾，保守教会全职的同工，以及所有中级同工，互阮会当真清楚看见主你爱阮行的方向，照安尼去做，来荣光你的圣名，也保守教会中间所有兄弟姊妹，互阮会当同心合意来兴旺福音。阮的肢体中间，如果若有伤心失志的，求主亲自安慰；有身体病痛的，求主你亲自医治；有软弱的，求主你亲自扶持。互阮透过教会生活来丰富阮的生命。阮也特别将教会所设立的机构仰望伫主的手中。阮无论幼儿园、安养中心，就是社会福利慈善事业基金会，拢会当推动正确的事工，来荣光你的圣名。是阮的主，阮特别也要为着阮心爱的国家台湾来献上阮的祈祷。阮看见现主是伫国会中间的乱象，阮心内真忧愁艰苦，求主亲自掌权做主，保守看顾，互国会乱象会当早一天止煞，互所有民意代表会当尽因的责任来保护所有百姓的利益。我也特别为着明仔载要就任总统、副总统以及新的行政团队献上阮的祈祷，恳求主赏赐这新的团队有智慧，领导阮的国家实行正确的政策，互百姓得到真实的利益。阮恳求主你赐福看顾，安尼祈祷，奉靠主耶稣圣主的名，阿门。
上帝已经予咱的主耶稣对世人中告我，伊通过耶稣所流的血，确立永远的约，予耶稣成做羊群的大牧者。愿这位赐平安的上帝，予恁伫逐项好事完全来行伊的旨意，通过耶稣基督伫咱中间成就伊所欢喜的事。愿荣光归予上帝，直到永永远远。阿免。咱三角节的吟诗来阿罗上帝，圣诗第71首，我心阿罗至高上帝。众请坐，咱同心来祈祷。
至尊至圣的天父，阮这受基督的血所洗清去的罪人，佮因为你的信息来互你称做义的人，因为上主你来欢喜，伫你的圣殿弹琴唱歌学罗你，阮也要来到你的面前，领受你的话，你的话正确可靠，是阮活命的根基。阮是有福气的百姓，因为你拣选阮，成做你家己的产业。你的目睭看顾敬畏你，甲仰望你慈爱的人，拯救阮脱离所有合世人的力量甲权势。你的圣手扶持，佮引带阮的脚步，互阮无偏离你的道路。今仔日是玉山神学院的纪念主日，愿上帝赐福玉神全体师生的教学学习以及侍奉，各学校的日常行政的运作，地动了后的重建，拢总顺利，拢无欠缺。今仔日也是圣神降临节，愿圣神伫阮每一位兄弟姊妹的生命中掌权。互阮会当照你的心意来彼此接纳、彼此相挺，伫基督内面合一，活出福音团体的使命，伫社会中见证、宣扬耶稣基督的上帝国福音。明仔载是5日空，新总统要举行就职典礼，愿感谢你赐予阮自由甲民主的稳定。互阮会当通过和平的方式选出国家的领导者。愿祈求你赐予新总统智慧甲勇气，互会当公正无私、执行职责，用真爱甲公义来治理阮的国家。面对国家种种的挑战，亲像甲中国的关系、政党斗争、国家安全、主权、人权、外交内政、经济发展、弱势族群的照顾、人性的保存等等，愿意谦卑伫你面前，做出明智的决策，为着所有人带来和平甲繁荣。听阮的主，阮的祈祷无够额，但阮要用你所教示你学生的祈祷文来祈祷讲。咱三甲来交托启示文第38篇，也就是伫圣诗后面第57页。我细数会讲人甲天使的音语。我细数做先知。各世事有招庇的信，教业来移山。我世事尽所有的来亲世，各献我的身躯互火烧。真爱是高宽容慈悲。无行见效的事，无求家己的利益。
无欢喜不义，是甲真理三甲欢喜。真爱永远袂无去。因为咱所知的无完全，做先知也无完全。偌做囡仔的时，讲话亲像囡仔，意见亲像囡仔。因为咱单对镜的看，模模无明。我当所在无完全。现今所存的，就是信、愿望、仁爱这三项。继续，咱们请本堂的圣歌队用诗歌来引带咱的敬拜，因所要念的诗是愿主出声。
咱三甲来领受上帝的话。第一位圣经是记载伫撒迦利亚书第11章第4到第6节，15到17节。第二位的圣经是记载伫约翰福音第10章14到15节。我要用现代中文译本来读，现代台语译本来读。上主，我的上帝安尼讲：着牧养要互人抬的羊群。因为甲因买去抬的人，无想讲家己有罪，袂因会讲，着称赞上主，因为我好业啦。连因的牧者嘛无可怜因。上主阁讲，我要阁怜悯即所在的住民，我要甲因拢交互隔壁国甲因的统治者，互因来毁灭即个地。我嘛无要救因脱离对敌的手。上主阁甲我讲，着甲迄个无路用的牧者所用的器具摕起来。我要伫即个国家兴起一个牧者，得要死的伊无看过，失迷的伊无查找，受伤的伊无医治，勇壮的伊无养饲。干那要食肥羊的肉，拆咧因的地，放杀羊群，无路用的牧者惨啊！伊的手骨会互倒台开去，只目互倒伤失明。我是好的牧者，我捌家己的羊，我的羊嘛捌我，亲像爸捌我，我嘛捌爸，我为着羊放杀性命。今仔日咱是邀请Wallace武干牧师来讲道，伊所要带来的信息是唤醒牧人建立起来。那请咱同齐备办心来领受。今仔日是玉山圣爱院的奉献纪念主日。首先，我要代表玉山圣爱院全体的董事、全体的老师、职员甲学生，来向咱的主任牧师、蔡牧师以及所有的牧师团、长老、执事，以及咱所有在座的兄弟姊妹。伫遮来说多谢，甲请安。多谢恁伫后壁为着玉山圣爱院，咱总会所设立的即间原住民的圣爱院，伫背后来做代祷、支持甲奉献。特别是伫个4月3日迄时的大地动。有真侪咱的主内兄弟姊妹甲牧者，因会关心，因的电话，因伫背后伫遐来代祷，互阮全体师生，拢会感觉到即种的温暖，特别是伫主内面的即种的关心伫遐。牧师是赛德克族的牧师。其实我的头壳顶有一个翻译机伫遐，咧翻译对中文翻译做台语，有时会真认真，有时会袂认真。若是无认真的时，我就爱请恁来包涵。伫今仔日咱所读这段经在内面，撒迦利亚。这撒迦利亚书的第11章，伊用一个真负面、真消极的这种的描写，
来讲到这目前这个牧者，伊甲第10章，伊伫遐用真正面、真积极的这种的描写，产生一个对比伫遐。因为今仔日是玉山新南医的奉献纪念主日，这种用负面、这种用真消极的这种的描写，对伫原住民新学院、玉山新学院咧培养原住民的这个传道者来讲，有真大的提醒伫遐。伫今仔日咱所读的这段经在内面的第16节内面有讲到讲，上主要兴起一个牧者。其实这句话嘛，通翻译做上主要唤起牧人爱徛在起来。有这个意思，唔那起来呢，爱徛好在地啊。撒迦利亚先知这本册内面咱所读的这章所讲的这个牧人，唔是只有咧讲到是先知，还是祭司，伊伫遐是讲到领导者。那是伫政治方面的领导者，嘛是指宗教方面，也是团体的这种的领导者伫遐。那用今仔日的话来讲，也是咱像今仔日的总统、咱的县长、教会牧者、教会长老执事，也是团体的遮的领导者，所以我若讲到牧者的时，咱爱想到的是一个领导者伫遐。今仔日我要用唤起牧者徛在起来，用这个主题来共同思考今仔日上主的这个信息。第一，会好的这个牧者，今仔日咱所读这段经在内面，上主的话安尼讲，伊讲听，我牧者咧爱好咧好，因为因的荣华败落，听有少年的使伫遐咧嗷叫，因为约旦河边的树林拍风啊。为什么牧人伊会伫遐咧好？这个牧者为什么会伫遐咧好？咱若是看今仔日咱所读这段经在内面，咱通知影讲，以色列人因的荣耀已经败落、甲毁坏。约旦河边的这个树林，应该是真多的树伫遐，但是即马已经拍风伫遐。所以遮所讲的，是因的人民，是因的土地，是因的国家，受到毁坏、受到破坏伫遐。这就是撒迦利亚先知，伊伫当时因的处境就是安尼。上主讲，爱做一个会好的这个牧者，对着国家这种的毁坏，对着乡土的这种的毁坏。人民这种的思想，做牧者、做领导者，要有这种感受的痛的心伫遐。
撒迦利亚先知通过上主，要对当时的人来讲，上主要兴起徛在的这个目的，就是爱对咱家己的国家，对咱家己的土地，对咱家己的人民的这种痛苦，伫心内爱有这种的疼伫遐。讲到即摆4月初3，花莲的大地震，迄是早时地震来的时，我赶紧杀我的牧师娘，因为伊坐轮椅，煞到外面了后，我头壳顶拢咧想讲，学校的建筑物敢会安怎咧？学生、老师的安全敢会安怎咧？我迄时马上来宣布停止上班甲上课，将所有的学生、老师拢组织伫阮图书馆前那个广场上面。我头一摆有这种的经验。就是伫地震迄时，亲目睭看到迄个土地伫我的面前安尼裂开，这是我头一摆的这种的经验。当这个土地咧裂伫我的面前安尼裂开的时，我心内真痛。我毋知影心内哪会遮痛。了后，我过去原的教室，看到这样的情景，也是相款。原来做一个院长，看到这种受到破坏的事，咱人是有感情伫遐的。撒迦利亚先知伫遮，通过上帝要唤起的遮的牧人，就是爱有这种的疼，感受到的疼，有毁坏的所在，生命受到破坏的所在，土地受到破坏的所在，拢会感受这种疼。第二，带着恩惠甲合一关影的这个牧人，今仔日上主的话，伫第7节内面有安尼讲，伊讲我牧羊即群要抬的羊，就是羊群中上困苦的。我摕到2支管影，一支我甲伊称做恩惠，一支管影我甲伊称做合一。安尼我就牧羊遮羊群。今仔日上主的话，伊讲，你爱去牧遮的羊群，但是伊特别用一句话伫遐来描写，遮羊群是什么款的羊群？伊讲遮羊群是上困苦的羊群。那用今仔日的话来讲，也就是讲，遮羊群是一个真可怜的羊群。这种的角度是对着上主的角度来看的。什么款的羊群是上困苦、上可怜的？撒迦利亚先知伊用2支管影来讲出上困苦、上可怜的这个羊。头一个，伊提到
叫做恩惠的这个官啊，伫以色列人面前将这个官啊安尼给压断，用上顶的这个行动来提醒当时的以色列人，因已经袂记得了。上主的恩典伫因的生命的中间，上主的恩惠伫以色列人因的历史的顶面，因无搁再学了上主，因的牧者无搁再无用因的羊群。上主讲，这种的羊群是一个真可怜的羊群。第二，撒迦利亚先知，佮摕着第二个官仔伫遐，这官仔叫做合一的这个官仔。伊嘛是伫以色列人的面前，将这个合一的官仔伫遐压断，来提醒以色列人。以色列人甲犹大因是兄弟，但是伊用30箍银来出卖着因的兄弟，真做一家人已经无兄弟姊妹的这种的感情伫遐。上主要兴起一个牧人啊，要去因的中间来提醒因，爱时时知影有上主的恩典甲恩惠伫咱的生命中间，爱去学了上主。咱伫主的内面，咱是兄弟姊妹。有这种一家人的这种的感情伫遐，咱拢知影今仔日是玉山新来医的奉献纪念主日。玉山新来医今年进入到78周年的这个事，背后有真多，阮毋捌见过面，阮无熟悉。伫国内、伫国外的牧者，甲咱的主内兄弟姊妹，应用因大岛的手，应用这种关心台湾的原住民的这种的心，伊用这种伫原住民中间要来培养牧者这种的疼心，来为着玉山新来医来奉献、支持甲带导。玉山新来医才有可能行到这时78周年的这个事。我常常会提醒阮的师兄，咱通真做一个玉神，原住民的牧者背后真多，大岛的手伫遐，背后真多上帝疼他关心伫遐。咱应该用这种的关心，进入到部落内面，进入到都市咱原住民的所在，起来努力传上主的福音。因为咱的心肠本身就是承受了这么多咱兄弟姊妹听伫遐。第三，爱做有路用的牧者。伫今仔日上主的话，伫第77节内面有一句话安尼讲，伊讲无路用的牧人，
放杀游群有在下啊。正所讲的这个无路用的牧人，无路用这句这个字，伊是用上顶的这个描写，是讲着这个牧人是爱别人来甲伊看做是一个偶像，这个牧人就是爱人甲伊看做是神、假神。安尼来甲伊跪拜，做偶像，做假神，就是无路用的意思。撒迦利亚先知，伊对上主遐，提出当时的领导者，爱做一个有路用的这个牧者，常常提出。咱有一个主人，咱只不过是一个奴仆伫遐。耶稣捌讲过一句话，讲奴仆袂使管过主人。咱的主人是咱的上帝，爱荣耀的是咱的上帝。爱互因知影的是，咱军队的是耶稣基督，毋是咱家己本身。咱是奴仆。玉山是哪伊？正做咱总会所设立的一个原住民的是哪伊？上困难的神学教育里面。就是一个做奴仆的这种信仰。对于1959年，高主任牧师将玉山西南的校址刷到礼坛花莲遐时，就已经有这种的传统伫遐，一直到伫即马，阮拢无改变。迄个传统是啥物？因为因迄时伫下晡时，因拢咧读册，但是下午的时候，他们就开始工作了。每一个做院长的、做老师的，拢会伫遐穿工作服，手底摕着猪头、镰刀。伫遐来共同来建设玉山神来，到伫即马，原有缘继续这种的精神。迄幅图内面有我伫遐，左边最上面那个图，那个就是我。阮知影，做院长的那是穿工作服。若是共款摕猪头咧做的时，学生看到老师甲院长咧伫遐做，因就会歹势，因就会对着老师甲院长的后壁，嘛是伫遐咧做，因为阮知影，这是一个原住民。神学的顶面上困难的一个所在，原来提出新一代的原住民的牧者，爱带着这种奴仆的这种精神，不管你以前唔捌穿过工作服，不管你以前唔捌伫遐摕猪头，还是镰刀，袂要紧。你若真做玉山神来院，伫遐来受训练，咱就开始做这个奴仆的这个样伫遐。哪像耶稣基督所讲的一句话，伊讲我是好牧者，我认捌我的羊，我的羊也认捌我。
若像爸认捌我也认捌爸同款。上重要的是后壁一句话，伊讲：我为着羊放杀性命，做萝卜的这种的牧者，上困难的就是这个所在。要怎样来训练新一代的原住民的传道者？对着耶稣基督这种好牧者的这种的精神，这种的信仰，到伫部落内面来传上主的福音，这是阮咧努力的一个所在。最后，我要做一个结论。今日是玉山先来伊的纪念主日，但是上重要也是圣神的降临节。咱拢知影上主，拢会伫每一个时代、无共的这个时空内面，拢会伫遐呼召伊的牧者，伫遐来传上主的福音。伫撒加利亚迄个时代，也是相款；伫咱这个时代，也是共款。我真望讲上主，伊的圣神。通伫咱的中间，来嘛是感动咱，真做一个领导者，真做一个牧者伫遐，甚至邀请来呼召少年人来投靠新汉医，做新一代的这个牧者伫遐，真做一个。会好的这个牧者，对着国家，对着土地，对着人民有感情伫遐，做一个牧者，常常会带着去提醒，咱爱去伫遐，爱记得上主的恩典，伫咱的生命中间。爱常常去学了咱的上主，但是搁较一个真温暖的一个所在，咱来去提醒就是，咱拢是伫主内面的兄弟姊妹，这种的感情，才是互咱通坐伫遮，活做合一的一个团体上重要的一个部分。最后，上主要兴起徛在的这个牧者，是一个爱做一个有路用的这个牧者，爱互因看到的是咱上帝荣耀，爱互因知影的是咱军队的是耶稣基督，毋是咱要做偶像。毋是咱要做假神伫遐。最后，我要用一个短短的影片来介绍玉山神来伊的事工，特别是需要咱来带导的这个部分。玉山神学院是在1946年所设立的。这个在太平洋跟亚洲区来说，它是相当有建设性或者说很有见证的一个神学院。之所以会设立，主要的原因就是因为为了要关心原住民，所以我们主要的还是要培育原住民的传道人。那我们因为毕业的校友们都是进入到自己部落里的教会来服务族人的，
所以你说涵盖的区域，我可以说几乎涵盖到所有的各族啊，所有的各族。到18届，来这里的原住民的学生啊，一定要学会母语，所以毕业的学生几乎都可以使用我们的母语呢，进入到部落里面去传讲上帝的话语。我们全村大概100户左右，可是就一间教会。我们有一些志工老师，他们可以协助孩子把功课都做完，他们回去只要冲个澡睡觉，每一天的过程都这样。所以我们的教会其实就是我们部落的生活中心，讨论文化的议题啦，就聊聊啊，或者是我们有什么样的课程安排这样。所以达瓦达湾教会就是以教会为生活中心的这一个部落，这是一个很特别。但是因为去玉山神学院，这个玉山神学院让我知道，我的母语才是上帝给我的，那个是我的资产。在为什么好像是部落的这个文化还有语言，都要从教会开始出发，是因为基于信仰，我们的那个认知，对，就会让我们对文化还有信仰就是很看重，是有那样的背景。玉神后有好多的原住民在那个地方一同学习，不论是从他们的教育，从他们的神学的解读，然后再回来，我再把老师的解读再跟我们教会去分享的时候，豁然开朗。在文化方面，也许我们还可以，但是在神学信仰方面，可能我们比较欠缺。所以在25年前到现在，除了疫情暂停之外，我们每一年都会开办原住民文化人才培育的课程。那这些课程包括文化的技能，还有我们的歌谣，还有我们的舞蹈，跟我们的语言，还有我们的生命的礼俗。我们在这一方面文化传承的工作，这个部分是做得非常的扎实，非常的到位。对我们来说，我们比较少这种机会可以接触比较正规的这样的一个学习啦。但是今天玉神他们看见偏乡的教会有这样子的一个需求，投入这样的一个资源。我们看圣经很多，坦白讲都不懂啊，很深奥。你要去挖掘的，就必须靠这个，你去上课，有不同的牧师教导啊，你才会获得哦，原来这么一回事。越挖越有兴趣，去挖圣经里面的那些奥秘的地方。我会去找很多的耆老，把一些快流失的一些文化传统找回来。因为有身份不认同的这些弟兄姐妹们，让他们重新看见文化的美，然后让他们更深的认识文化，然后在都市里面找到归属感。真的很谢谢玉神有这样的机会，让我们做长子同工有这样的一个很好的一个学习跟装备。所以在这个神学院装备过程当中，从一进来就开始学习母语。那我觉得在母语的学习母语的过程，也让我们可以了解到我们自己原住民文化的母语的这个意涵的字义是很美的。那也可以用在我们实际在跟教会的弟兄姐妹探访的时候啊，你可以跟他讲一个马兰嫩啊，或者是马林爱你爱努咪，就是问候的话。我觉得这都会让长辈就是带来很亲切的一个感受。我们的整个经费的来源几乎都是从外面的这个奉献来的，像那种大型的建筑物的修建，这个几乎都是在我们的能力范围之外。玉山神学院这里因为是建在山坡地上，所以山坡地上的这个滑动问题呢，也造成了男生宿舍的滑动，也造成了夫妇宿舍的滑动。把这个重要的几个建筑物呢，让它更能够安心的立在那里，这个就已经超出我们的能力范围。所以我真是有一些这样的期许，就是说，如果能够有爱心人士也可以来协助我们啊。我们保留了那个母语之后呢，我觉得还不够。现在原住民部落里面最大的危机就是下一代的耆老到底在哪里？他不是就年纪的这种那个老的这个问题，而是他内在有内涵，他可以继续的去讲我们部落的故事，我们部落的文化传统，跟部落的箴言跟智慧等等。那这样的那个耆老呢，我们可以训练出这样的一个耆老，让这个园地本来就是属于原住民的园地啊，从这里所培养出来的
每一位的这个学生们啊，能够直接在有点像那个种子一样，撒出去到每一个全台湾的那个部落里面呢，再次把他们经历过的这种的帮助呢，也能够化为一种他们去服侍、去关心部落、去关心族人一个很重要的经验在那里。咱来阿头祈祷，主愿感谢你今仔日透过你家己的言语，互阮知影，你伫每一个时代，拢咧伫遐唤醒你的牧人爱徛在起来，常常看到国家，看到土地，看到人民的毁坏。受到伤害时，爱做一个会好的一个牧人，也通过着你的话，也提测阮，爱会记得你的恩典伫阮的心中，也提测阮爱做一个有路用的一个牧者，跟对耶稣基督来荣耀主你的名。愿将玉山圣灵，愿主民的信仰教育摆伫主你的面前，愿你亲自来带领。愿咱的祈祷是奉主耶稣的名，阿门。咱三甲起立吟诗来回应上帝的话，圣诗282首，我心大欢喜。我的嘴着吟诗。我
将车坐，咱即马准备来奉献。三甲起立来做奉献的祈祷。主，阮所有一切拢是你的赏赐，阮将其中的一部分奉献，予你真做圣工的路用，给你赏赐智慧和管理钱财的同工，也祝福属伫你的事工，予你的名得到荣光。阿免。会将请坐。咱即晚同齐来关心教会事工，请看周报第4页。本主日是总会所定玉山神学院奉献主日，感谢玉山神学院的院长瓦利斯吴干牧师前来本会第1场、第2场、第3场的礼拜正道、请安以及事工的报告，愿上帝赐福玉神全体师生的学习甲侍奉，也请兄弟为着玉神伫地堂了的中间来关心代祷以及奉献。第二，本主日是圣神降临节，
愿圣神伫咱的中间，互咱彼此接纳，伫基督内面合一。也愿咱常常通过灵修甲祈祷，求圣神光照咱的生命，引带咱所行的道路，互咱诚侪圣上的光甲盐来宣扬耶稣基督的福音。具体关怀。本会会友高慧美姊妹伫5月70安息主怀，已经伫5月17日，也就是顶礼拜5上午10点，伫第2殡仪馆举行火化安葬的礼拜，愿上帝安慰为主。本会会友杜德昌兄弟，也就是杜瑞凡、杜瑞宇的老爸，伫5月12日。安息主怀定伫5月28，也就是拜日上午10点半，伫第2殡仪馆景兴楼智仁4厅举行日念告别礼拜，请兄弟关心代祷，也愿上帝安慰为主。过来，咱要请蔡牧师来欢迎来宾以及做牧养的代祷。兄弟姊妹，大家平安。我来介绍今日第一遍甲咱做伙礼拜的兄弟姊妹吼。第一位是这唐树聪，唐树聪兄弟汤世昌。欢迎哈。第二位是对巴西回来的陈丁美姊妹。陈丁美，欢迎欢迎。唔知咱中间阁有新的朋友无介绍到无？欢迎在贵宾等的来个礼拜结束了，去到贵宾席的所在，互阮做进一步的介绍甲接待。咱今日也特别感谢这个瓦利斯院长吼，来甲咱中间甲咱做伙分享吼。咱拍拍来感谢。还有伊个牧师娘在后壁面哈，咱来欢迎哈。这个时阵，咱同心来祈祷。是阮的主，阮感谢你的恩典，你是阮患难时的避难所，也是阮伤心时的辅助者。愿恳求你教阮三合之地保守看顾阮，引带阮头前的路站。阮特别将教会中间兄弟姊妹有身体病痛的，仰望伫主的手中，求主亲自医治保守；也有心神软弱的，求主你亲自安慰扶持。也兴起伫教会中间的肢体彼此代祷，互相关心。来成就你的疼，伫阮的教会中间，我也特别为着奉你的名所设立的玉山新学院来祈祷，求主亲自赐福看顾，或者学院供应因教育的需要，互因所培育的学生真真正正做台湾原住民部落的愿望甲保守。求主亲自带领看顾，我也要将阮在座所有兄弟姊妹，拢仰望交带伫主的手中。求主帮助阮，伫未来的一礼拜中间，得到主的看顾保守，拢有平安。安尼祈祷，奉耶稣基督圣主的名，阿门。咱同齐起立来吟上言。圣诗512首，愿咱救主耶稣基督。吟诗了，请瓦利斯牧师来祝祷。
愿上主所赐的祝福，通过耶稣基督的救赎，所带来平安，以及圣神随时的扶持甲帮赞，甲咱众兄弟姊妹的同在，对即时到永远。阿门。会将请坐，密道下温，强受切恳。